吗？对，180230。哇，这是方向。已经死了，他在最边界旁边有个小小的村庄。哦。哎，发光又坏掉了。把它关掉，他把整个剑拔掉，完全不知道怎么用。嗯，我原来是在这里哟。嗯。他那下面有个小小的哦，里面四只僵尸走出来，干爆他们，干爆他们，他们没看到哦，有看到了，可恶！打爆他们，打爆！巧克力被咬了一下，哎、欸，加油，僵尸加油，僵尸加油，冲啊！耶、yeah ！苦力炮来，苦力炮，哎、欸、嘿，哎、欸、嘿，我、哦、这没事，太可怕了。这里是这两只蜈蚣，好，对啊，没空投，空投嘞，说好的空投嘞，我也记得三分钟啊，不然就是可能没开到吧，然后不然就很简单，就是只能用核的，好，没有看到鸡哈，没有，这附近已经没有了，沙漠我记得是不会有鸡吧，空投时间开启，空投调整开启，180秒，没有，还没有那个。又出 bug 啦，作者。QQ，QQ 神在。哇，感觉地底好多岩浆啊！有人在地表吗？嗯，敌方吗？对，没有，都在地底。没有。那弟弟，那我们再上去找鸡啊！可是要10分钟啊！没有鸡了，你不用看了。嗯嗯嗯嗯，我刚刚地表了很久，空投完全拿不到了。蜈蚣厉害，下去了。嗯，僵尸你好，哎、欸，僵尸，哎、欸。安全区、嗯，安全区，安全区内。小僵尸，铁，我、哦、旁边就有铁了。火把，哇，巧克力真的那么多见识啊！地上。哦，这里有铁在上面。嗯，那古力巴下气了。好了，这样他应该不会过来了。哎、欸啊，不是吧？没有运动哦。这个是什么奇怪的状态？大家都有是不是？对，全体。好险，我刚吃饱，我也没有掉鸡腿，还好。嗯嗯。插个火吧。哦，好多铁哦。通通挖起来。多。为什么这路是这样子？苦力怕，厉害！丸子，哇、wow ！哎呦，吓我一跳！这个声音打到了。哎呦，我在打苦力怕，你在打蚊子，还有吓一大跳。假如这个苦力怕爆炸员尖锐，你就读小鸡骑士有没有肌肉吧？不是、哦、你杀的太早了，你要繁殖一下再杀的。太难了啦，我根本不知道会完全没有。机骑士，小骑士更难，铁三叶烧铁，好多铁，完全没。
女巫哎、欸、ID 表怕他们在地表刷物资，他们在地表打物资。现在这个时间，嗯，好。对啊，怎么会这时间起来啊？对啊，所以我说这个时间啊，这个时间，而且他们只想打怪。哦，圈外，圈外，那都铁刷完就要上去。在地表走啊！看到我先上去了，不然太危险了。这是圈外。干嘛？怕野妹吗？开成这样子，怕野妹。22个，嗯，加这边一七十四，36个，可以做一套半。嗯，你先做啊。好。哎呦。哦，也可能是在圈外啊。嗯，走圈了，要走。嗯，十三个。先做两件。走吧。上去吧。算下上去超危险的，真的。可是边界都在旁边了，不走不行了。哇一直丢欸我在沙漠这里，为什么你们分散了？这里好吃好吃，因为那边应该是躲怪物就分散了。你刚直接往直走吗？我直接往沙漠这边过来啊。你们就是有歪的吗？我进安全区里面了。哇哇，音乐，你前面这个深坑有臭豆腐。那前面那个洞，你前面那个洞，你前面洞。你看这里面，不是不是，后面，上面上面，往上爬，往上爬，往上爬。对，超帅。哦，斗技场，竞技场啊。哦。
里面打架啊。这边安全区外，我们在边旁这边这边过来一点是安全区内，跳下去就是内了。这边就是内，不用跳，不用跳。打架区。对啊，他们那边是插火把，是你插的吗？他们插的，他们插的，他们插的吧，他们插的。哎呦，哇，完全都在外。新的边界，31165，好远哦。在他们在对角线呢，太夸张了吧？在对角。16，哇，超边边，超边边，等于是对角线。还有酷光在底下，要天亮，要天亮，要撑一下。蜘蛛不见了，从这边过去应该是没看到什么怪物。怎么了？嗯？你呀、啊？没有，我在测试新指令。Water！ Water！Bravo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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 酷弓烧起来了 ！Bravo！ Bravo！ 哇哦！酷力趴在旁边。Bravo！ 酷弓哦！酷弓举弓了！酷弓举弓了！酷弓举弓了！他死了，他剩骨头。怕爆！酷力趴在你后面，跟随着你。好，没有。听到后面有酷弓的声音，那、我们到安全区了。他们在地底下都没有掉到空投，真的有空投吗？没有，他没有设定到那个会给的，然后又没有肌肉，还是我拿铁钻换一个肌肉？我有两根骨头，没有狗。我还有羊毛，有一只金装的僵尸哎，小鸡骑士有没有来一个？哎呦，他们在底下在那边，看到了，他们在安全区，他们安全区外吧？外吗？走喽，来找他们玩，走，行，去玩喽，哦，玩水喽、哦。他们这边的话，真是各拿一个盾，泱泱插头铁装。然后巧克力全铁，那杰克嘞？杰克没装，放弃了。对，放弃。虚内是虚内。哦，所以这是他们的打怪场吗？然后捞岩浆了，要去捞岩浆。对，这是他们打怪场吗？谁打怪场？没有啊，他们没有在地表啊。这是我这个小房间啊。哦，对啊，这是他们的小房间。刚刚想说是防夜魅还是怎样的，就盖这个。他们也有那个天眼冰，所以现在发亮了，都发光了吗？下去吧，杰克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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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他吐了，干嘛、啊？我们装备又不好，不要走，他来了，巧克力来了，巧克力挖，开挖，我忍于无力，耶！哇，你就直接冲上去了，哇塞！啊，你没拿耳啊！我靠哎、欸！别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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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呦，空投下的梦想也没拿到，难过。
我就差一个肌肉就通绝情哦，他就走过来啪没了。我画面完全都看杰森往岩浆游过去，没办法，刚好那个位置，我差一个肌肉就有空投箱了。他不知道为什么没有给，他这个不晓得为什么没有。都没有，对啊，叫一下叫一下，看一下到底有什么，还是知道下一场再玩一次。下一场直接给鸡好不好？耶，给鸡，阿鸡哦，干嘛来打？干嘛去排那 TNT 啦？我们一开始没有密码，好团用一辈子的时间往下。哇，我一直在那花哎，我是远方看到巧克力离开那个一鸡，我想好吧，我去看有没有剩下的，走过去，嗯，都有东西在，有人在挖，团团。就把他推下去，太可怕了！这个推下去之后，我还自己一跟着下去，这样继续踩那个。对呀，踩那个真的是同归于尽，太嗨了吧！可恶，很嗨很嗨，懂嗨懂嗨。哎，有了，有没有玩？这张地图真的很过分哎，就那个，对啊，一点点的木头而已，对啊，就在那个圈边那里守很久。巧克力啊，我你刚写好一个指令，就是你有没有玩过 Move or Die？ 一动就死，就一定要动就对了。我改成不动，脚底方块就会消失。哦，那这样怎么挖东西啊？对啊，一直跳，左右歪吗？不动超过两秒才会那个破脱掉。哦哦，你就别挖，你不要动就垂直往下啦。它是破掉还是整个消失啊？破掉，破掉，破掉，所以你可以用这个挖东西。哦，要吗？要吗？要装吗？有点酷啊，可以啊，蛮酷的，觉得神奇。哇，那这样子不能，要大家要去上厕所，赶快去上。上厕所，不然上厕所你就下去了。对啊，你就不知道在下面哪里了。真的好可怕啊！没有办法卡键，你用那个啊，伺服器那个水流的那个啊。哦。好像推来推去了啊！不行不行，他这要不是走路哦，是要跑步哦。啊，走路也会不见哦。走路不行啊，要跑步才算啊。哇，跑步啊，这样能不能给一点食物啊？对啊，跑步有这个直接提供空投给大家。哪有？嗯。那我们就规定啊，就是每一分钟你只能用一个，但你也可以囤，好不好？Oh, 就比方说时间过五分钟你就可以用五个，总共有二十个，二十分钟后你就可以全部都用光。哇、wow, OK 对。应该蛮容易理解的。那我想用空投盖出爱的小窝。而且你空投也有机会，有没有有这些鸡的东西就可以自己做，自己做的不算。啊。自己做的你要再招，直接招都可以，就是有时候不是有那种再来一箱直接再来都可以。哦、okay. OK。嗯。只好自己来。对啊，我们有开启，开启。下面数值是什么？下面数值是什么？下面数值你跑步它就归零了。哦，所以要跑、哦、要跑、哦。对。啊，多少会扣一百吗？设定六十好不好？要。所以这是能悬空不算哎。悬空不算啊，可恶！目前在开了啊，所以跳的时候，所以要跑，一定要跑步，一定要跑哎、欸，一定要跑起来！我要解进去了，会破坏方块的啊！啊，现在、啊，现在呢？现在怎么办？现在会破坏底下吧？不要吧？现在有了有了有了！我跳出来了！我撞到我撞到！现在不要吧！好好好，连屏障都会啊！哎，别别别！哇，连屏障都会，太可怕了！教你怎么去分起来，分起来，分起来，挖掉鸡眼，对，把它关掉，大家都冲到分起来就可以了。好了，先关掉，先关掉了啊！分起来就没事了。吓死！教你怎么挖掉鸡眼。首先，你要站着不动两秒，鸡眼就爆了。对，脚底下没有了。哇，好神奇！只有跑步才可以消除。哇，好可怕！然后还会有每个人有二十个空投箱可以用，空投可以用， yeah. 好，每分钟可以用一个，每分钟可以用一个，好，那也可以囤，比方说你囤个五分钟，一口气用五个啊。那如果是自己做的，或是再来一箱，就不做限制，就都可以一直用。哦、oh. 啊，对，那这个大队长准备拿喽。两秒钟就要做完，我。
又是我啊！这件事情又是这两秒钟连续挖吗？还是咚咚咚在挖？没有，挖到就破掉，挖掉就破掉，然后归零，会重置。对，重置像是 ender 什么、啊？Ender chest， Ender chest， 啊，等下自己给自己。啊，那就来吧。哇，下去了，下楼，电梯向下，向下。音乐大队长，我已经拿了。没有吧？其实没有听得很懂哎。没有，就是你要跑。不是，你站在原地，你就一直往下。空投的部分、啊。反正一分钟一颗。你右边看，数字变一的时候，你可以放一颗；数字变二的时候，你可以放你的第二颗。哦，每一分钟只能放一颗。是，对，自己规定自己，跟你吃药一样，一天吃一颗。你第一天忘记吃，第二天可以补回来。不是这样，二十天一次吃二十颗。会死人啊！然后就进医院了。哎、欸，总又是这个地方。等一下。等一下，要跑！等一下，先让我把箱子拿出来，箱子有了。好，大家自己拿自己空投。等一下，回来，拿空投。对哈、哦。等一下，要挖木头。等一下，木头在哪里啊？哎、欸，可以踩这个吗？空投还有人没拿，他还会消失。哎、欸，我没事哎、欸。哎、欸、啊，你不会吗？你上来。啊，好可怕。对耶。欸、他挖到下面的，啊、不挖到下面的，因为那个不是哦，对呀、啊，他不会，我好强哦、喔，所以在可以站在箱子上面吗？不行啊！你刚刚跳了一下、欸，那这样子嘞，我这样子可以，哦，这样可以，箱子可以站，那半箱怎么可以啊？下次爆了，走，我们先找木头吧。哎、啊欸啊，注意、啊、黑曜石，我有黑曜石，这就是我的目的。我们在就是走，我们只需要皮革，两颗钻石，对不对？现在可以放一个了吧？哦，一了，可以放了。右键，哎，阿东哎，右键有小鸡下来，小鸡下来，你们都放了吗？你们都放了，放了。我看一下，啊、是小鸡哦。嗯，对，它降下，是我的。哪个？我的，踩在上面。啊，这个。金苹果，踩上面，没事。哎、欸，我拿了红色斧头，哪里啊？为什么？红色斧头、欸？为什么我没有箱子啊？啊你的、啊、你的小鸡，哎、欸，你的鸡嘞？我的鸡直接摔死哎、欸！好，照理来说鸡，鸡不会摔死啊？奇怪了，你看它玩，然后生肌肉跟羽毛哎、欸，不是鸡下来会缓降啊，它再怎么样都不会摔死啊？它真的，它真的直接摔死了，好神奇哦！哇，你好猛哦！我不知道为什么，我想说我怎么没箱子。那你那红色斧头伤害多高啊？八，红色斧头伤害八。哦，是改名字哦。哎、欸，可以按。第二分钟了。来，放了。他会不会又摔死一次、啊？那我要看你怎么摔死。等一下，我不知道。其实有个小 bug 啦，你知道你站边边。好了，对。站边边。强力的攻。有人握箱子了。哦，我拿很多种子。哎、欸，经验瓶跟很多种子和生肌肉、欸，你可以还有黑曜石。那你可以再做，可以再做。金苹果。可是我没有羽毛哎、欸，我有羽毛，我有九个。我有一个。有没有合成台吗？我做了。哎、欸，先站在箱子上。没关系啊，这样就好了。站边边了，哦，你就让另外一边的去钓、嗯，是不是？对啊。对。你玩过爆爆王吗？你们需要种子吗？需要种子吗？我很多。要不要集中给一个人啊？给哈基啊。好，哈基懂。没有，不是超级空投是什么？超级空投超级空投。我们不是还是要等时间吗？不用，这召唤出来没有？做的不用，做的不用等。哦，好。反正我这里还有两个黑曜石，这里四个，一个，来，一人一个。笑死，捡不到，叫跳下去。啊，这个可以自己叫的，直接叫的。叫哦，直接叫。根本不知道哪一个是谁。你就看你头上啊，你跑那么远招。这个吧，这个，因为没有，因为我想真的是想一直跑好累哦。剑士，我无敌了！不是，他又摔死了。为什么你的机会是摔死？就是他刚刚又在这里啊，然后我就摔死了。第三个可以召唤了，好，第三个可以召唤，然后叫。哎，不要再摔死了，拜托，不要再摔死了。为什么？可以看他们了吗？他们有没有叫？附近没有。
哎、欸，他摔，真的也摔死哎、欸！哎、欸，你看我的又摔死了，为什么？哎、欸，我有很多种子，还有失败的、啊。哎、欸，第四分了，可以叫了。哇，可以我这里有27个肌肉哎、欸，太多了。我的狂摔死，我要怎么？为什么？之眼，空投。不要再摔了，不要再摔了。我的也摔死了。要摔，我要摔死，为什么？这怎么会摔死啊？奇怪哦。阿 U 啊，可以出来说明一下这什么回事吗？我又拿到很多种子啦。沙伦跟高卢谁的、啊？我的。羽毛放进去给你，羽毛肌肉都给你。羽毛肌肉我很多，种子我很多，也都给你，我这边也都给你。我要去合成多一点。自己没箱子，只好开别人的来看。好可怜哦。看屁呀、啊！看屁呀、啊！看屁呀、啊！没事。他们怎么这么多？你箱子有点特别。我可以再丢四颗的。你边走边丢。五分了。你边走边丢吧，丢一大堆，反正会有死。二三四。然后第五颗好，我这里有一堆空投下来了，好多小鸡，我看我有几只。哎、欸，空包蛋呐、啊！哎、欸，你摔死了两只、欸。我在猜是不是有同时放的时候就会有一只死掉？会吗？没有吃到效果是不是？阿 U 解释一下阿 U， 我有效率五的附魔术。金眼平线头盔，原来你的解释是指这个啊？因为这里箱子，哎、欸，啊，不要开这个，不要开这个，这个会生气的东西。好，欸、你们有要效率五的部分吗？效率封印起来，封印起来，哎、欸，爆了，爆了，捡到西瓜了，五个。我可以再做五个空投了，来，好多、哦，可能是离紫禁房过远，哦，紫禁房、哦、就是未知的问题。我们的确是有点远，一二三四五六，就很近了、欸。头上又在空投，哎、欸，六分了。对、你后面那个，对。哦，你这边好多箱子，帮你看。啊，这边有很多小麦种子，我这边。我小麦种子就用快一组了，这边有线啊，我这边有线。哎、欸，我这里有很多箭矢跟线，然、哦、后可以做那个，还有一个铁。反正这边哦，都差不多的东西。你们要攻？你们要箭矢吗？你们要攻吗？攻的话，先做一把弓。可。好。哦。这样子。没有木头。对啊，我要去挖木头了。我看到巧克力了，还有斧头哎、欸，还有装备哎、欸，看到附魔。可是我没斧头，没弓。我这里有很多金苹果，你们要不要来拿一下？没射到，我来了。我那关在哪里？我们往前走一段，这边，应该这。看到了，我来了。七岁，我可以再丢一颗喽。可以可以。我的小鸡不要再摔死了。嗯，把金呢？接下来了，再打，去追追。哇，可以追人了。啊，怎么又是这东西？怎么会有超级空？是指说有好东西是不是啊？不知道，可能吧。白白受伤了，在哪里？我先立即动哎！过河，你知道刚刚我们没有采木的地方吗？我看到那边，看到了，有好，赶快下去，下去哪里？水里吗？摔倒了。哎呦！因为我们刚才在山上，哎、欸，我卡住了。欸、你怎么卡住了？输入法。你游得上岸吗？可以，白痴哦、喔！切输入法，苍蝇溺死。扒了。哎、欸，为什么他们都铁啊？他们在树林那边、啊，有树人那边。
超多铁的哎、欸！你们的饱食度自己要注意哦。我饱食度满的，超满。啊！你们怎么不为什么不会扣？对啊，我不知道哎、欸。哪个是我造的？哦，怎么又是这个？莫非是铁镐？哇，我有九分了，我可以再找一个。他们全部铁装哎，什么鬼、啊？太扯了吧！夸张，我怎么被摔倒啊？气死我了！九，再找一颗。他们这样都有办法挖矿，也太厉害了。没有啊，他们不是挖的啊。应该都拿到了。哪里拿的吧？你看我身上啊。哎、欸，我都没拿到哎、欸。我是靠近、哦，我是靠近他们这边的箱子才拿到的。我拿到了一些木头。效率锋利，我拿到铁镐，钢琴区外，区内在是哪里啊？哎、欸，我有铁装哎，哦，我只有铁头盔而已。哎、欸，十楼，有没有那个啊？嗯、工作台，拿红色斧头。啊，我他进，哎、欸，过来，我有，我可以做。我有很多的路，他们过来了。哦，那没事，那放心。好像在这边真的有比较稳定哎。他自己过来。木棍。有人闹。好。哎、欸，月，痛！因为我多一个捏捏给你。多一个捏捏给你。工厂好像不太。砰！哇！啊！要死了！哐！哎呦，那你在这里等啊！啊、哎！我死了！哇！这个资源也差太多，真的。他们装备太强了，我们都没拿到什么胸甲什么的。他们还拿到弩哎、欸，那个弩是自己做的吧？啊！哈哈哈！啊！是啊，这是没办法、啊，装备落差、啊，装备还差太多了，啊，啊，嗯，往地上，哇，真的太差太多了，物资太夸张，哇，你、欸、看到一堆哈基，我也是啊。那只有招超级空投箱，那是什么啊？对啊，那是什么啊？然后就看到他们拿到钻石啊！哎、欸，还是随机的。嗯，什么东西？什么东西？什么是超级空投箱啊？不知道、啊。超级空投是什么、啊？随机的。它掉到地上的时候好像才会显示，所以不知道是哪一个。哦、对啊。哦。嗯。哎、欸，你怎样？你们怎么？我是靠新的弓，怎么有附魔弓啊？快到的、啊。哦，开到的、啊，那就超级空投吗？那就是超级空投啊！我不知道，强哦，才强二耶，强二强嘞，我们都是一般的、啊。你要不要看我们这边的铁装？我们都没有哎、欸，因为我们这边我有一开始就往下挖矿了啦、哦，而且你们太冲过来了、啊，你先冲过来的呢。我们忘了去那个遗迹，那你们有去遗迹吗？没有啊，我们在玩矿。哎、欸，你们小鸡有死掉吗？有，有一些没死，因为。我们在草地那里，所以小鸡在草地就直接死了。嗯、我们在沙漠也是直接死，有些也直接死、欸。哎，对，就是它地下不能有那个草。嗯，我们在沙漠，我们在沙漠哎，直接死。沙漠有那个、啊、那个没有，就是真的是平的地方，真的是平的没有枯木，那就是可能随机不会生成嘛。这是共枯，共枯太衰，可能有算共枯，太衰。而且我发现一开始杰克在那边找 bug， 找什么 bug？ 不是，翻在中介方下面就没事。他占箱子啊，箱子、半砖那些都没事。然后还有后来又发现半砖也可以。对，我们啊，我有把中介箱踩爆啊！啊，你踩爆？对呀，你们踩爆，我们踩不爆、欸。我就开场，我就开场拿八个黑曜石、欸。下面那个，所以你要在上面再放一个跳一下，你要第60秒时候往上跳。哦，跳一下，对，还有各种 bug。很会，嗯啊，这边大家啊，要输哦，
财报会不会？会不会财报？会不会财报？会不会财报？干嘛？干嘛？干嘛？不要会掉、啊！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飞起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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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那个纸，那个纸料就是那个被财报了。这个箱子是什么？团团说有这东东，作者。哈，哇哦，有啊，我说红色斧头吗？我第一个空投就是拿那个东西耶。哇，这个好棒、啊。又有一个了，作者。作者，那个什么东西？这个是什么？哪一个？作者，这台怎么打爆了？哇，已经打掉，你把我打掉，气，他竟然跑出来了，最气耶，好酷哦，这边后面都没有定义，那个有啊，他爆了，嗯，他疯了，那呱呱声受不了了。然后、哦，所以这几个都是可以自定义的。哦、对，可以自定义这样。自定义。哦，还有这种酷气、哦，好气，好气！哎呦，阿良回来啦！哦，通通炸掉！爆炸！炸光光！嘿！生气！好玩！气！又还有十分钟，快速一场，还是要不要破坏范围大一点呢、啊？可以啊，三乘三吧。太可怕了吧、没有图了，没有图。三乘三的范围大很大哦，好可怕哦！还要快一点啊，就不能占箱子喽。也没有空投啦。人说：“哎，你们的指令器怎么爆炸了？”我好挤哦，你不知道。嘿。而且开场那时候鸡，我们鸡也是死掉，我们在收集他们的肌肉跟羽毛自己做。我们也是。啊，阿优说那个不是他用的。哎呦，你说哪一个？哪一个？西瓜香啊。去的那区是自定义的啊。你去的那区是自定义箱吗？是自定义的。那区是自定义箱啦。我一看就开就有了，我不知道。啊，真的哈。哦，原来是这样子哦，因为我刚刚误会了，是不是？哦，作者觉得冤枉。没事，我们聊，你去忙，你先忙，没事。啊，你先忙，你先忙。啊，好像知道了什么东西。对啊。满满的杀气。刚才告诉他有自定义，我马上把那个告诉他打掉。是他自己要三乘三还是三乘三？你想说要不要深度加一？要三乘三，三乘三太大了吧！哇塞，这个掉下去就直接没救了、欸，就一直下去了、欸，掉下去就起不来了。不然3×3×2好了，3×3×2哎、欸。不对，我觉得我要先飞起来。对啊，我刚刚已经是自己先飞起来了。求个创造。哎、欸，你没有吗？你没有 OP 吗？我好像没有。有吧？有吗？我记得之前是不能打。一口。有啊，你有啊。他喜欢。超吵的。不然怎样？短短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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够得短。我的胸部在胸部，我的臀部在臀部。谁的小腿没萝卜？什么东西？你不知道啊？那是新版，你再不去看阿咪狗的文章啊，你就要都被你放置了哦。对啊，都来了，要开始都不加入我们聊，当然就不过来了呢，当然，当然，会员要拔出喽，都不想加入，都没有缴会费哦。后面那个很生气哦，对啊，因为你没有出现啊，对啊。来看好了，弄好了，好，那这场我们就各自一队啊。
可是这一个吗？好，十分钟赛啊！哇，开车快跑在荧幕上跑，跑到最后。啊、我好怕，我觉得。哎、欸，你有认队友的那种吗？哎、欸、哎、欸，那个、啊，那还直接永夜啊？哇，永夜吗？哇，反正大家基本上也很难停下来。是啦是啦，停不下来啦。那个我报名第一主播，谢谢。太可怕了，不要害怕。那我想直接去弟弟了，直接站着不动。站着不动，弟弟弟也是一个方法，但是十分钟后限高限定，你可能就上不来了。哎、欸，你去黎明的地方把指令打掉，有没有？那我就看到了，直接去指令区，冲啊，零零。嗯。太可怕了。你是不是很难呢、欸？真的很难。想要弄什么颜色？八分之一、欸，彩色的出现。这颜色好像不太好，我觉得颜色不太好。可以啊，这可以啊。我觉得再重启一下好了，再重启一下。已经要开始了，走了。你按 tab， 走了，没事。啊，那快关了！好想跑的，为什么有人掉下来啊？有人掉下来。我是从天空上掉下来耶！头皮下属，还是彼此都超级近的。哎、啊，没关系，怎么办？永夜啊，我知道怎么砍木头。哎，永夜坏掉了，哎，可以调一下吗？砍树，砍树，我知道怎么砍木头，这样。怎么砍？我在砍树，我在砍树，再砍就好，这样砍树。我在砍树，反正在砍树，哎，我在砍。怎么砍啊？用脚砍啊？不会吗？用脚砍啊！真的可以砍树啊！真的用脚砍啊！啊，对哦，对哦，你的脚是可以砍树的，你脚很厉害，脚很厉害哦！哎呦，杀疯了啦！哦，杀疯了啦！我要走啊！哦，杀疯了，好，我看到乱团了，杀疯了吧？杀疯了！用脚砍树！哎呀呀，这里好可怕哦！我的妈呀！我在。砍树的期间，我知道哪里是安全的，我知道哪里是安全的。这样怎么做？我不知道哪里是安全的，我知道哪里是安全的。踩在箱子上，游泳，游泳大海。我要去海松了，白痴哦！你们在哪里？我看到洋洋了。这个半砖已经没救了，半砖没有用，这个没救了，半砖没救，我走了。啊！我的合成台。哎，对啊，这个合成台也没有用了。不能太近合成，海上少年，一名跳跳轮着，好有障碍哦，跳轮着，那些走，我看到杰哥在轮着，哇，杰哥不要坐船呐、啊，超难，好聪明哦，哎、欸，杰哥，你的装备这么不灵不灵呐，我海底捡到，你有什么？哇，我乘船捡到的，我乘船捡到的几个东西，这不是吧？等一下。不能站太近，不能站太近。海上的人在干嘛？有人在用游。我也想到用搭小船。大家都在坐船，这样最安全的。你上来，我们来合成。你上来，我们合成。哦，哎呦，我摔倒了。得到吗？可以，和好了，和好了。不，有些人都和好了，和装备的和好了。好，走走走。我摔伤了。好可怕。为什么杰哥损那么多颗星啊？我刚刚没跌到。感觉真的是海上最安全的。真的哎、欸，消失之后把水管还是无尽的。我们是把水给破坏掉了吗？这样子可以把海平面下降了没？把水破坏掉，但是水又会水马上大自然的力量。大自然的力量，大自然果然是最强。大自然的力量，海豚哎、欸，哇。搭船下去就不会受伤害嘛，对不对？应该吧。啊，要跑了，海不安全了，海不安全了，海不安全了，哎呦，海的定了什么？海的尽头，哎，这边是边界啊，是边界啊，边界。哇！我跳去了，跳去了，沉船了。反正你的树没有上不来了。对啊，没有啦，我也没有要上去啦。船不能停。没有啦，这都是我的。上来！哎呦呦，上！那我先跑走。我们三个好和平哦。真的。游泳帮还在游。船一直下去了，他就是去地心了。哎、欸，什么地心？有去地心的吗？
我对啊，哇哦，哇哦，这挖矿要挖矿很快，你知道吗？挖矿矿，可是你也烧不了东西吧？好累哦，这个应该还是可以，而且反正他挖嘛，他到时候也会有很多方块可以上来。对呀、啊，对呀、啊，哦，好像很厉害哦，你会叠三个拆三个。